些汽车站，原来是人等车，现在是车等人。电影院东门口的门面应该是要重新装修，全部关门了。你如果去赵集、夏市街、腰群、小丘这些地方，就可以在这来坐车。看了哈，这车上就坐了一个人，放了一个货。如果你捎啥东西的话，给司机一说，哎，直接能捎到。看了一下，也没有带多少车，也没有啥人。原来的大厅搬到那边去了，这里面现在啥都没有带，空的。等了半会了，反正还没人上车。路口我俩也在等着了，夏市街要去着急的车，反正在等着了，人满了就走了。乘客由此进站，你有多久没有来过耀县车站这坐车了？这边大门跟那边大门都有一个大扫看着，然后维持秩序。反正里面还是井然有序。我的超市半会也没有人。你来的早，车还没走，你可以尝一下耀县的汉汤面，逛一下这一条街，有各种小吃，期待你蜕变的样子。加油，祝你越来越灵活就业本科生第一次进厂打螺丝是什么体验？咱知道大家不想听废话，让我直接来一个省油版的，那就是进厂54天，累计收益9200块。在我未进工厂之前，也就是在学校里面的时候，我曾天真的认为厂里面不就是一些简单的工作吗？有什么难的？直到我真正的站在工厂的车间里面，望着眼前不足1平方米的工作台，我才明白真正痛苦的不仅仅是身体，而是身体和心灵的双重打击。以前我总认为学习是天底下最无趣的事情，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学习的苦在工厂车间里面比起来根本不算什么。更可怕的是，在工厂里面就是日复一日的重复。我感觉与周围是格格不入，上级的唾骂，同事的催促，站到炸裂的腰，以及看不到未来的路，我感觉不到我所做的事情有任何的意义，感觉人生失去了很多。最后我想说，生活就像围城嘛，里面的人想出去，外面的人想挤进来。可是在蜂拥的人群里面，学生工不要出来找工作，你不要信网上的高工资，人家只不过是想让你过去，然后好收你押金、体检费、买被子，一个人挣个几百块钱拉倒了。理论上来讲，已经没有学生工的岗位了，正儿八经能安排的也就4000多块钱、3000多块钱的工作，而且工作都是一般人不想干的老表。你不要以为对于你们学生来讲就会有什么好工作，永远都是最拉的工作，永远都是工资最低的。最主要的问题是，有些人他就没工作，先给你骗过去，就想骗你几。这个可以吧？准确吧？好，那没到期的是不是不对？我们不知道。那这几天我们再了解情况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们通过中资集团是我们的股东，通过集团，我们要求中信托给我们说明情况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是不是解决方案的最好的方式？第二个，我们4家财富一起约他们董事长，去让他们见不见面这个事情不是你管的事儿，我们4家现在在推动的事儿，有问题吗？是不是得这样？但要是为所有的客户利益着想，我们是不是这么做是没错的吧？我们现在都在推动当中。我想知道你们做了哪些具体推动的措施？第一个，我刚才讲了，7月28号那天，到时候只有那一天的没有其他的。最近不时有中植集团4大财富公司理财产品逾期消息传出，
引起市场瞩目。一封自称恒天财富理财经理梁亮的自白书广为流传，其透露中植系爆雷了，都是高净值客户，单个300万以上的投资有15万人，涉及金额2300亿，单个客户最大投资50多亿。中植系旗下的4个财富公司，分别是恒天财富、大唐财富、新湖财富和高盛财富。4大财富公司长期为中植系吸纳资金，是中植系的钱袋子。如今4大财富公司均逾期，对此你怎么看？有人是这么说的：中植的玩法就是通过4大财富管理公司把钱收上来，在 A 股通过收购控股一些垃圾上市公司，然后再找一些莫名其妙的资产装进上市公司，人为制造利好，借着市场波动再把上市公司股权高位套现，结果注册制出来，垃圾上市公司的壳不值钱了。长期亏钱效应下的 A 股讲故事没人听了，炒作不动题材了，连公募股票基金的发行量都不断创下10几年的新低。中植控股的那些垃圾资产既没有盈利能力，也没法产生现金流，彻底烂在手里了。结果这边财富管理公司用高收益率收来的钱要兑付了。看看啊，几十年的老姐，看看啊，目前的状况啊，看看啊，你看多少家亏本倒闭的，看看啊，看看啊，倒闭的啊，看倒闭的啊，看看啊，让你们看看啊，这都倒闭的，看干不够的啊，看这都干不够的啊，有倒闭的，面临倒闭的啊，看看啊，一条街，实体店多么的艰难，你看看目前的状况啊，实体店全国房价掉，房租掉。就那也干不够，你看看啊，都干。居然又和我一样提桶跑路，你看今天那个也浪费体检费啊，又得重新找工作了。你去哪？去富港是不是？你去哪里？又搞1日游啊？搞1日游啊？本来他昨天都好的，大哥，你没办法了，你体检身体又不收拾不了。长阴是不是不好干？长阴是不是非常不好干？肯定不好干的。牛逼！那么臭。我操！什么问题都不上，这个女生。